杂粮因为有丰富的膳食纤维以及低热量，对于身体健康有很大的帮助。积极镇农会特别在家政班开办国产杂粮的创意加工系列课程，除了学做一般常看到的杂粮面包，还有将杂粮结合积极镇的香蕉、柳丁等食材做成蹦米汤，好吃的程度让所有学员都很意外。除了常常看到的杂粮面包，其实这包含多种谷类的杂粮，结合创意和地方特产，也可以将古早味点心做成好吃又富现代感。积极镇农会家政班妇女在老师指导下，用杂粮来做爆米香，而且特别加上香蕉脆片和柳丁皮，滋味是好吃又特别。又天然啊，然后又健康，因为吼里面的纤维又高，觉得还不错啊。对啊，很感谢农会吼举办这一次的活动。啊，所以讲登记咧做的是大家拢足欢喜的，厝内底人拢足欢喜的，较有饱足感呐、啊。嘿，物件免食足多，嘿，量免食足多，啊，较有饱足感。对咱身体较好，啊嘛咧推广我们当地的在地食材，还有我们有加入我们当地的香蕉脆片，还有。柳丁皮、番薯片，加入这些在地的食材，还有桂圆、菱茎瓜，吼，加入吃的，入我们这个杂粮，让它杂粮里面的食材又更丰富，更符合在地食材。杂粮是公认的健康食材，多吃也不会造成身体负担，加上国产杂粮品质提升。积极镇农会在农粮署辅导下，特别开办杂粮创意加工餐点系列课程，提醒大家多多使用。不仅做出来的成品让家人可以享用，希望也能让小朋友从小就习惯吃这些杂粮食品，不要吃太精致的食物。太精致的食物反而会让我们的吸收不好。我们也是家政班以后结合社区，来请那个蹦米汤的师傅来做，让大家也能接受这样产品。而且这个是很传统的食物，虽然说很传统这么多年了，还是很好吃。在老师的指导下，所有学员体验到用杂粮制作餐点简单做法和好处，学起来也能够和家人一起吃到好吃的健康食品。